这是一道1962年的高考题，因式分解 m 方减去14乘以 m 加上27，该如何去分解？具体看一下，前两项可以配成一个完全平方 m 方减去14乘以 m 加上27，也就等于 m 方减去14乘以 m 加上14除以2的平方，也就是7的平方，49。后面是加27，49减去一个22就等于27。所以这样保持不变。前三项是一个完全平方 m 减去7括号完全平方再减去22，所以就等于 m 减去7括号完全平方减去22，可以看作是根22的平方。接下来用一下平方差就可以，等于 m 减去7加上或者是减去都可以，减去根22括号再乘以 m 减去7加上根22括号